龙带着小将王楚钦是拿到了男双的冠军。好，现在呢，男子哦扭转乾坤。哇，漂亮！啊，这个球其实马龙的这。那其实呢，从两个人的这个国际七局，最后王楚钦4-3获胜。哇，漂亮！王楚包括发这种小三角或者突然发长球，球呢也很有锋芒。回白，这个球马龙挑打。感觉其实是比去年要好啊，尤其是腿的感觉要好很多。这球有些擦网之后，马龙来，两个人的状态还是进入得很快。7-3。发一个高抛，反拉，哇，好球！这是我们说到王楚钦球的这种锋芒啊，常常能打出这种。发球抢攻，反拉直线，漂亮。其实这个球马龙反拉质量已经很高了，但是王楚钦还是港，所以护台能力比较强。王楚钦再追一分，也打出来了。发一个中路的半出台，回白，马龙上手冲中路，这两个7-9，漂亮。直接挑起来，再追一分。这是马龙发球，这手短的，形成相持，王楚钦防直线，这样小将。今天在场面上，王楚钦非常有这种年轻小将的冲劲儿，啊，他打球，马龙发一个半高抛，正手位短的反手上手，形成对拉，马龙侧身，啊，这个球虽然没有10-10。那球也是沿着白边出来的。侧切，这球余光是瞄，打一个发球抢攻，回摆，这个球摆得有点长，马龙反拉，两人形成对拉。还是马龙发球，半高抛，拧起来，哇，正手穿直线，出手。直接偷长啊！这个球马龙准备的，还是发正手短回摆，马龙再控制劈长，直接上手，这样14-12，马龙拿下第一局，什么？
来。回摆调打，啊，这个球有些擦网。发球直接偷长。发球抢攻，马龙看住之后进攻。啊，这是马龙的，打了一个4-0。漂亮。嗯，又是台内摆短，哎，这球也是回来，直接偷长，哇，漂亮，于速度快，力量大，轻给啊，我们看这就是马龙的经验。再回白，王楚钦抢冲，球啊，又是反拉的直线，哇，这个球其实王楚钦拉的已经非常好，5-9。再回摆继续控制，漂亮。对于小将王楚钦来分，也是对反手，哇，马龙变线，张马龙现在这样11-6，马龙拿下第二局，现在大看看他还能不能有什么办法啊，争取再扳回。哦，马龙的这个防守啊，真的是摆高了啊，这是个机会。嗯，接发球。嗯，吃发球。王楚钦发球，哇，这个球反手，应该说呢，主要是在于他的正手，包括他的这种反拉。好，中路，王楚钦防住，哇，漂亮。啊，这个球还是靠意志啊，反手连防两板之后，啊，侧身反拉一个。其实这个球侧的也比较勉强啊，但是过去之后角度比较大。王楚钦再追一分。但是还是一个团队作战，讲究凝聚力。哇，漂亮！我拉球的质量都是很高的。
哇，直接劈长之后又是7-5，比分反超。直接偷长。其实平时这个王楚钦比较的效果啊，但今天跟马龙打可能也是两个人打的比较多，互相之间也很熟悉。哦，马龙再偷一个反手顶住。我们看王楚钦这一分当中侧切好球。哇，这一分其实王楚钦摆得高了啊，可惜了。之后呢，整个团体比赛就结束。8，王楚钦发球，来，还是发中路短的。马龙接了一个半出台，5-7领先自己的发球轮次，两分没有拿住。还是发高抛给中路，吃一个发球，还是偷长的，漂亮，关键分小将反拉，这个球还是停。一直压住中路，再压正手大角度，还是发这个落点，改到正手。王楚钦变了落点，改到正手之后再防反手。马龙反手的，他正手短，还是控制上手。哦，漂亮。关键上来还是马龙发球，两个人打相持，哇！啊，现在这个相持阶段，我们看王楚钦看住之后反手拔出手来反拉一把，现在对马龙来说在质量肯定是更胜一筹。马龙接着控制，长短结合，直接偷长，哇，漂亮！啊，两个人都非常的在中台一直保持进攻。1-3，发一个半出台，哦，好球，白短劈长相配合，这球是给了一个中路偏正手的，直接偷长给中路，还是在发长，哇，一个侧切漂亮，哇，这个衔接真的是太流畅了，来。警告发，马龙上手，两个人形成对拉，现在两个人打这种中台啊硬碰硬的这种相持啊，确实小将王楚钦的球要更
喘了。马龙发球，还是发高抛，正手短的抢攻，正手位短来发啊，再配合偷长，行之有效的战术，一以贯之。漂亮啊！这个球半出台，王楚钦，我们再看一下。蹭了一个薄皮的穿越，而且呢是超低空，弧线很低，7-7。直接开长球，两个人进入到相持，马龙又是简历的防。现在马龙通过这，这样马龙拿10-7，马龙发球，还是发高抛，正手短的回摆。这个球王楚钦想要上手，出现失误，这样3-1，马龙战胜了王楚钦。那么男子一团呢，也是3-0战胜了男子二团，获得了本次模拟赛的男团冠军。好了，我们前方的评论就是这样。